Uno. Grande. Mm. 五条. Single. Single. That's money. Tres. Sí. Tres. Single. Single. 20. 20 pesos. 20. 15 así. Así. 15. Ah. Oh, 3. 3, 15 mil. 4, 20 mil. 3. No, no. Grande. Pesos así, ¿verdad? 5 en 10. Esos son 4 en 20. Esos son. Esos son chorros, ¿no? 这是吧？哦，都没干的，啊这个，哎，哎，不耶，没得给你了，算的爸爸的，哈哈，哎呀，七诺，七诺，哎，他的。Spanish, I don't know. 中国话，我说中国话。中国 ，Chino， 就中国，中国。听不懂西班牙语。又来买海鲜了。早晨坐这车坐失败了。去那个公园吧，是国家公园没错，但是根本不适合玩。走了来回走了十几公里，碰着三只狗，我靠，拿棒子差点打着呢。摇，大家看着了吧？到国家公园就跟这儿坐这车就行。一共分三个国家公园，第一个千万别去。第一个太远了，距离这个公园，而且费用超高。我明天早上来坐的，今天就算了。今儿天挺好。买他们的鱼还我还不如挺火，这属于屁屁的人。那天卖给我鱼那小哥了，
小哥麦上，我去，那小哥麦上水口了，我操！那天还卖鱼呢，这不这个，今儿卖上水果了，我靠，这哥们儿，我去，这他妈改行改的真快。我操，那天跟这儿卖鱼，我操，得完事儿了。我还说找他买鱼呢，没戏了。算了吧，还是那个海鲜市场买。这牛油果多少钱一个？一两的牛，还有破水果，一个白，一个瓜子的水果。啊，今天来都到我这三块我干的，太小了我。昆图昆达。瓜豆面。瓜豆面。瓜豆面。$1。$1。$1。我操，这么贵啊！4000。差不多。那跟加拿大这个牛油果跟加拿大超市卖的价差不多，$1。你要除七的话，4000除七，5735。五块多钱一个，好，加拿大也差不多一刀一个，没有，还没什么区别。哎，一辆电动娃娃，我带的。这种是不合适，不如鱼。2x5 1, 2, 5,000 啊，我看5000人民币多少？这都5000 pesos，así ve，5000así ve。这还凑合吧，5000块钱两个。行，这价格啊，7块钱合人民币3块钱一个啊，这还说得过，这价还能说得过去，那也有点太贵了。剩下这15块钱，我想想，我去买那鱼去，我看看能不能买它5条，现在搞搞价。
鱼多少钱一条？¿cuánto cuesta? ¿Cuánto cuesta? ¿Cuánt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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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uánto cuesta? ¡Ey! Oh, ¿todavía que no era más? 5.001. ¿Uno? Uno. Grande. Mucho. Cinco. Cinco. ¿Let's money? Tres. Cinco. Cinco. 20. 20 eso. 20. 15 así. Así. 15. Ah. Oh, 3. 3, 15.000. 4, 20.000. ¿Crees? No, no. Grande. Eso es así, ¿verdad? 5 en 10. Esos son 4 en 20. Esos son... Eso es que son chorros, ¿no? 10, ¿no? Son muy grandes. Así, ¿ves? ¡Ay! ¡Ay!13. Viste, yo no me había reído hoy en todo el día, viste. Pues a ti te gusta. Es que te van a tomar la foto. Porque yo a ti te gusta. Sí, tú me gusta, me vas a dar los 5.000 ahora. Yo te doy la suerte. No había vendido, viste. Llegué yo y vendiste. ¿Estás a domingo a domingo? Ay, pero nada. Yo lo vi hace poco. Como 4 días, ¿eh? ¿Dónde? Yo no me lo hice nada. Ya no llega. Ya se va para allá. Ahora se va para allá, para un par de meses. Claro, no va para allá. No hay que poder mudar. Estaba buscando para allá. Toca. Uy, Mario. Ah, a mí. Me ha comprado dos veces ya. ¿Usted cree que viene y compra? Cliente de él. Cliente. Cliente de él. ¿Cuánto vuelta lo busca él? A él mismo, lo busca él mismo. A él mismo. Para que le venda. A él. Cuando vuelva a venir. Chino. Chino. I Spanish, I don't know. 中国话。我说中国话。
中国 Chino Chino 中国中国听不懂西班牙语Good, good. Vale, ya cae. Ya que pasa bien la visa.Mariana, Mariana. Mariana. Ay, pecaíto. Ay, qué palo.Mariana, Mariana, bye. Uh-huh. 这老头肯定拜拜吧，您那，我靠，他妈的，昨天就，前天就，对，昨天就以最低价格买的我的鱼，今儿又以最低价格买我鱼，老头挺无奈。他五块钱一条，他们这鱼都是统一价。先把东西搁。每天晚上一个牛油果，两条鱼应该够吃。其实晚上来买啊，更便宜。现在贵，你到下午来买的话，我那天买那小孩十万块钱买了三条，你看这十五万买了，等于买了四条，这不如那合适的。但是你现在时候不到，但是我就怕了，到时候过来买鱼，它鱼坏了。大家记住啊，这个整个它这个Santa Marta它这个公园啊，就所谓那国家公园，一共三个点，最后那个点是最好的，前俩千万别去，别去我那第一个，那个千万别去。啊靠，那个他妈真是不靠谱，从那个高速公路下来坐车到那公园啊，就是那中间不是，就是坐那摩托车啊，他跟你要价就100块钱，来回去100好像是，就过去100块钱，我操，来回200，门票100人民币啊，我说的这就300块钱，不值，严重不值。我呢，我是直接走的，然后门口那哥们儿跟我说那个就是看门卖票那哥们儿跟我说，他说你这段路吧有点危险，你最好别走。
后来我一看大白天的，而且他那个也就是两三公里的个路，好像是，我看看啊，想想差不多，我觉得超不过5公里，来回10公里左右，就那么段路，我又没背行李，我觉得无所谓。结果路上碰上3条狗，3条狗，哇塞，特别疯狂的就冲我扑过来，幸亏我拿了根棒子，幸亏拿了根棒子，然后这狗啊，怕就怕棒子，大家记住啊，不用怕这狗，有的时候你它就怕棒子，你那棒子一忽悠一招呼它就跑了，吓它就不敢过了，所以幸亏我找了根棒子，我就知道路上估计得碰着狗。去的时候没碰着狗，回来就怕，其实根本就不怕，就是客观讲哈，不怕有人的地儿，不怕没人的地儿，就怕有人的地儿。这个有人地儿啊反而不好，因为有人地儿吧必有狗，它这狗吧一出来了，它没像这像那种荒郊野外那种狗啊，它见人见的少，它一看着人吧，它就那个什么，它那个野劲儿就能犯上来，所以呢你碰着这种情况就比较麻烦。你像这大街上这狗你就不用害怕，这大街上这个趴着的狗，因为它天天见人，跟人就跟朋友一样了，那你就不用怕了。就怕就那种根本见平时见不着人的那种狗，那种狗见着人就跟狼一样，就那种狗这真他妈咬你。所以碰着那种狗啊，你就得准备拿棒子勒它吧，没有别的办法。你呢拿棒子它也不敢惹你了，就跑了，没事。总体来说，我觉得圣塔玛塔这个地儿啊，圣塔玛塔这个地儿，我觉得还是挺宜居的个地儿，我挺喜欢这地儿。它这个地儿啊，在我看来，除了这个公园他妈贵点之外，其他的这个生活成本都是很低的，房租也便宜，然后物价指数也低，这个地儿挺好，人也挺好的，挺 nice， 挺好的。对咱们中国人都挺那什么。昨天我路过那么俩老头看着我 ，Jackie Chan， 叫我这成龙。你成龙多有名气啊，这地儿人都知道成龙。成龙最近他拍那个电影叫《龙马精神》，据说哎呀这个上座率不是特别好，替他有点算了吧，那个年他都到那种年龄了，那个位置上了，就别拍电影了，我就跟周星驰一样就隐退了就完了，因为你拍不过这年轻人，你干不过他们，真的不是说开玩笑。你功夫巨星，你要知道，你可不是像周润发那种气质巨星。你功夫巨星的话，你想想，你这个，你都那么大年，快70了吧？今年成龙，还是已经70了？你都那个年龄了，我觉得适合就该养老吧，挣的钱都早就够花好几辈子了，图啥呀？是不是？你要真想做点事儿啊，你换个行业了就，搞搞什么什么扶贫呀，什么帮助这个弱势群体啊，我觉得都挺好的嘛。何必拍电影呢？我也不知道，他已经过了那个年龄嘛，就人啊，有的时候。这人啊客观讲，有的时候你该知进退，该退就得退，你不能还在那个位置上。你这样的话，一个是不给年轻人留后路，你不给年轻人让路，另外一个你的也不行了，你那能力也到不了那个当年那个程度了，是不是？成龙大哥曾经有一次就是跟我那朋友一块吃饭，我那朋友
就问他成龙大哥说您这个，那您怎么就那么多演员，有些演员太多了对吧，您那么多演员怎么您这么成功啊，这个演员啊要能混到成龙这个位置上，就是说一个咱都不用说普通的那种群众演员，就算是那种北影中戏毕业那种演员能混到成龙那一步啊，就有点像什么似的，就像你现在就是比如说您现在月薪啊2000块钱一个月，突然有一天呢就是说你呢你工作能力特别强，然后特别出色，然后领导提拔你，你的月薪一下变到了20万，基本上就这个差别，嗯，就是20万，嗯，就一下翻了100倍，1/10000001/1000000，我觉得至少得10-10几万分之1的概率，就是，即便你是中戏北影毕业的，离成龙差那个级别差的老远，嗯。所以就是说问他问成龙说你这么多演员就这概率特别低啊，看这走到哪儿去了，然后成龙呢就说小兄弟我跟你讲一句话，没有后退只有奉陪，跟我那哥们儿，跟我那同事，就讲了这么一句话。其实你想想也是，因为他功夫嘛，靠功夫起家的。他那个好家伙，那楼与楼之间，底下万丈悬崖，我靠！然后他那两个直接敢往过跳，一般人不敢。就是他那个不是一般人能做得到的。嗯，所以你看，他就是拿命换来的。所以为什么就很崇拜 Jackie Chan 呢？我这门口这人修车呢，还是躺那儿休息？是吗？没想到我回来了，早上走挺早。修车呢，今天我觉得我也没有做好准备，客官长，我这昨天充电宝也没充进电。休一下吧，休一下，明天再说。今天这天气还真挺适合出去。算了，明天都是缘分，别强求。看我去哪，去哪边转？这房子还真挺好，休息休息，再出去，冲一下。